大家好，我是儿科专科李国煌医师。今天要和各位家长分享一个重要的儿童健康议题，就是小儿气喘。气喘是儿童常见的慢性疾病之一，但透过正确的认知与照护，我们完全可以帮助孩子控制病情，拥有正常的生活品质。首先，让我们认识小儿气喘的主要症状。最典型的表现包括呼吸道症状方面，例如反复咳嗽，特别是半夜或清晨的时候咳嗽。喘鸣音就是呼吸的时候发出“咻咻咻”的声音，或是严重的时候，小朋友可能会表现呼吸喘促，或小朋友会感到胸闷，或是在运动后容易咳嗽或喘不过气。了解小儿气喘的诱发因子是预防发作的关键，有几个主要因素，例如感冒是常见的气喘诱发因子。环境部分，如果是过敏性气喘的小朋友遇到某些特定过敏源，例如尘螨、猫狗的毛发，或是花粉、霉菌，甚至少部分食物过敏源，都有可能诱发气喘。空气污染，包括二手烟跟一些工业污染，也有可能是气喘的诱发因子。另外，天气变化比较大的时候，也可能让气喘发作。小儿气喘的诊断有几个困难处，例如4到5岁以下的幼儿较难配合肺功能检查，诊断主要依赖病史和症状的评估及观察。另外，感冒和气喘的症状也有可能同时或交替出现，因此需要专业医师仔细评估病史和症状的模式。年幼的孩子一般也无法精准描述胸闷、呼吸困难等气喘症状，因此家长敏锐的观察也是关键。所以，详细的症状记录和专业医疗评估是确诊的关键。气喘不仅会影响儿童的生活品质、学习品质及肺功能，严重气喘发作甚至可能造成生命危险。因此，当孩子出现呼吸喘促、无法完整说话，甚至嘴唇发紫、躁动不安时，请务必立即就医。气喘治疗有多种不同的药物，医师会根据儿童的年纪、严重程度和生活习惯，甚至小朋友的偏好来和家长讨论，并决定该使用的药物。药物选择有口服的控制型药物或吸入型类固醇，或者合并支气管扩张剂。请家属务必按照医师指示规律用药，不可因症状改善就自行停药。如果有使用吸入型药物，正确的吸药技巧同样也很重要。建议家长定期带小朋友回诊，让医师评估用药技巧，并让医师评估小朋友对药物治疗的反应如何。如果儿童有尘螨过敏，保持居家清洁，定期清洗寝具，使用防螨寝具，避免绒毛玩具，并避免室内的湿度过高，是抑制尘螨生长的关键。小儿气喘是常见的儿童慢性疾病之一，透过正确的诊断、规律的治疗和良好的日常照护，绝大多数气喘儿童都能拥有正常的生活品质。如果您对孩子的呼吸道症状有任何疑虑，请务必寻求小儿过敏免疫专科医师的协助，让我们一起守护孩子的呼吸道健康。